肺燥咳嗽。这种肺燥咳嗽是什么表现呢？就是呢，你干咳无痰，一点痰没有，有时候你还带血丝，嗓子呢还特别的干。这种情况下，你才可以用冰糖炖梨来吃。除此之外，只要是你有痰的情况下，你还要用冰糖炖梨来吃，越吃痰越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梨呀，梨肉它是润肺的，它给肺增加水分。所以你假如有痰的情况下，你还往里头倒水，它就淤了，痰就会越来越多了。所以呢，冰糖炖梨基本上只有那种阴虚火旺、老年人干咳，真的是一点痰都没有的时候，你可以放心的给他吃。除此之外，大多数的咳嗽大家都不要用这个方法。如果说川贝呢？放川贝可以一定程度上弥补这个缺陷，但是川贝它也是润肺的，它也是起到一个润的作用。